我发现更舒适的家居生活全是全棉做的，夏天下厨房，不粘汗的家居服，全棉做的，天热穿什么都嫌热，一穿就凉爽的家居服，全棉做的，出门遛狗不用换也好看的家居服，全棉做的。夏夜不再被热醒，不闷汗的棉纱被，全棉做的。更舒适的家居生活，全是全棉做的。你不试试吗？家有全棉更舒适。全棉时代，只做全棉。